出落长空，对镜贴花笼，你淡漠粉妆手留胭脂香，断崖掠过江丹映照成霜，数烟淡月幽闻，自归声声唱。今晚这么安静啊，连个老鼠声都没有啊。也是怪异啊，这大户人家娶亲大晚上才办婚礼，这定远侯家的小侯爷在娶亲。这萧府虽说名义上好听，但这几年他家的那个小侯爷真是要多怪有多怪。你说这白天不办晚上办，这不就是猫头鹰吗？快点快点快点，很快就到了。哎，停轿。乐轿，我以为人躺在路上，好像是个酒鬼。怎么回事啊？哎，前面有人睡在地上，好像是喝醉了，已经有人去查探了。哎呀，怎么了？老大，前面有一个新娘子不能露面，盖头盖头。哦，是。霞，刚出来没多久就遇到这种事情，看来是老爹不让我嫁的。你回去啊！哎，钱都收了，你可不能回去啊！侯爷交代了，无论如何要把你押到。送到侯爷府，你可不能走啊！成亲要顺顺利利，这中途被人挡了道，明显就是不吉利啊！所以呢，这亲不成也罢。老大，不吉利嘛！前面的醉猫，赶紧给他抬走！再不抬走啊，新娘子都要被吓跑了！快抬走，抬走！起轿。破轿，新娘出轿。怎么侯爷都不出来迎亲呢？嗯，没来迎亲。哦，搞得我像白送上门。哎，你可别作践自己啊！你可值500两啊！嗯，好贵哦。哎呦，新娘来了。嗯，我看看你长什么样。你叫苏黎。对对对，叫苏黎。那我以后就叫你小苏苏。那就叫我苏苏好了。萧老夫人啊，这拜堂成亲过了吉时可就不好了。毕竟你马上就要做婆婆了。对对对，拜堂。一哲，你一直在小侯爷身边，他人呢？他还有些事要处理，或许晚些才回来。小苏苏，你别跟小白白一般计较啊，一会儿来了我一定骂他。哎呀，没事没事，小夫人，都说了拜堂成亲要及时，小侯爷抽不开身的话，咱们抽空再拜。抽空再拜啊？那不行，干脆我一个人拜堂，反正没有新郎也不算离城，或许我还有离开的机会呢。夫人在上，今日我苏黎就此拜堂，拜了堂，我苏黎就是萧家的人，小侯爷就是我的夫君。哦，夫人请用茶。好，好孩子，委屈你了。哦，对了，夫人，这天色已晚，要不我先回房休息。谢谢夫人。阿朵，开始行动。小府那么大，你能逃出去吗？
别婆婆妈妈的行不行啊？这萧白眼不知道吃醋了什么药，非要买500两，我苏黎难道就值500两？之前还有人出过10两。好货也有看走眼的时候，你不知道。好了好了，按照原计划行事。好，回来。嘿，怎么了，老大？你呢，在这里好好假扮我，千万别被他们发现了。如果被这个人看到说出去，我岂不是前功尽弃了？看来要想顺利离开，只能出其不意震死他。